盟主回来了！拜见盟主！盟主！当年华元拜托我帮他照拂弟子，我便想着能救一个是一个。多年不见，还是这般跳脱自如。宋师兄，南宫道友如今身在何处啊？3个月后，他就要与华义门的魏离尘长老举行双修大典了。南宫婉，南宫婉，想不到你贵为元婴修士和一派太上长老，也要受此摆布。